好的，我们来看这道题。这道题要求我们写出1分之 x 乘以 x 方加16的部分分式分解形式。首先，我们把1分之 x 乘以 x 方加16写成 a 分之 x 加上 bx 加 c 分之 x 方加16的形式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两个式子加起来，就得到了 a 乘以 x 方加16加上 x 乘以 bx 加 c 分之 x 乘以 x 方加16，然后这个式子是等于 x 乘以 x 方加16的。由于它们的分母一样，所以它们的分子相等，所以1就等于 x 方加16加上 x 乘以 bx 加 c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括号来展开，就能得到 ax 方加上16a 加上 bx 方再加 cx， 要把它给换位，我们能得到 a 加 b乘以 x 方加上 cx 加上16a。由于左边只有一个1，我们可以把它看成0乘以 x 方加上0乘以 x 加上1等于 a 加 b 乘以 x 方加上 cx 加上16a。然后我们又能得到 c 等于0，a 加 b 等于0，还有16a 等于1。由此可见 a 等于16分之1，a 加 b 等于0的话， b 就等于负的16分之1，c 就等于0。然后我们把 a、b、c 的值带进它的这个分式分解形式里面，就等于16分之1x 加上负的16分之1x， 还有下面是 x 方加16，然后就等于16x分之1，16x分之1减去16乘以 x 方加16分之 x。